各位小朋友，欢迎来到每日学一节时间。今日我们会学个求字。首先我们看看求这个字和它的图画。求这个字可以有几个意思和用法。第一个意思是指圆形的立体物，例如是一个球体啦，或者气球。除此之外，球这个字亦都可以泛指球形的体育用品或者球类运动。例如篮球，高尔夫球，足球，网球等等。而参与这些球类运动的运动员，我们会称呼他做球员。而这些球类运动的比赛，我们会叫他做球赛。而对球赛极为喜欢入迷的人，我们会称呼他做球迷。除此之外，球这个字亦都可以指星体，例如我们人类居住的地球啦，又或者是我们昂高头都望到的月球。除此之外，球这个字也都可以用作量词，是计算球状物的单位。例如我们可以说两球雪糕，或者我们可以说三球无线。学完球字的意思，现在就等一起学下怎样写个球字。我们一起来看看球字的结构和笔顺。球字总共有11画，学完球字的写法，现在就等我学下球字的配词。第一个配词，地球，地球，地球是太阳系的九大行星之一，它距离太阳由近而远来计是第三位。我们人类和动植物都在地球上生存，表面有陆地和海洋，周围有大气层包围住。另一个配词
眼球，眼球，眼球在我们的眼窝里面，形状好像一个球体，是构成我们眼睛的主要部分。另一个配词，气球，气球，气球呢是用橡胶薄膜制成的囊，再加入一些气体，例如氢或者空气，而制成一个波。如果我们加入比空气轻的气体的时候，它会识向上漂浮。气球的用途呢很广泛，一般呢我们做玩具，如果大型的也可以在军事或者气象上做探测。而有一种气球呢叫热气球，它是一个很大型的气球，并且将气球内的气体加热，令它产生浮力，使到这个气球呢可以往上空飘升。另一个配词，球员，球员，球员是指参与球类比赛的运动员。另一个配词，球场，球场，球场是指我们可以玩一些球类运动的地方。因为有很多不同种类的球类运动，所以球场呢都有很多不同的种类的。例如篮球场啦，是我们会去打篮球的地方。又例如网球场，我们可以去那里打网球。又或者是冰球场，我们可以在那里打冰球。又或者是壁球场，我们可以在那里打壁球。哇，真的很多不同种类的球场。最后一个我们学的配词，球赛，球赛，球赛是指球类运动的比赛。学完球字的配词，现在就等我们用球字来做句子。第一句，地球是人类居住的星球。地球是人类居住的星球。另一个句子，五颜六色的气球腾空而起。五颜六色的气球腾空而起。另一个句子，他是个优秀的球员，他是个优秀的球员。另一句，电灯把球场照得光亮，电灯把球场照得光亮。下一个句子，我已经和他说好了，明天一起去看足球赛。我已经和他说好了，明天一起去看足球赛。另一句，很多人喜欢打羽毛球。很多人喜欢打羽毛球。下一句，他踢足球时扭伤了脚。他踢足球时扭伤了脚。最后一个句子，足球和篮球都是球类运动。足球和篮球都是球类运动。
而家就等我哋一齐嚟玩一个小游戏。呢度有一组字，请你配对出正确嘅图画。正确是球，球。第二条，这里有一组字，请你配对出正确的图画。正确是地球，地球。最后一条，这里有一组字，请你配对出正确的图画。正确是房屋，房屋。学完字的字形、配词、句子之后，我们可以做练习来巩固记忆。在以下这个网址可以下载认字卡和工作纸，记住和妈咪一起下载做练习啦。好了，各位小朋友，今天时间又差不多了，欢迎留言、like 和 share 我们的短片，还有记住订阅我们的频道啊。我们下次再见啦，拜拜。